那是一个不寻常的夜晚，天色骤变，风浪狂暴如兽，大海似乎要吞噬一切。狂风怒号中，老船长望向天际，声嘶力竭地呼唤：“妈祖娘娘，救救我们！”就在万念俱灰之时，一道神光穿破黑暗，天上显现慈悲庄严的身影。妈祖降临，他手持神灯，引领光明之路。渔船随光而行，在风雨中稳稳前进，信仰成为他们唯一的航向。终于曙光乍现，渔船平安靠岸，他们跪地感恩，知道这一切都是妈祖庇佑的恩典。